大家好，欢迎来到北欧老吴的频道。今天是会员专享的周末漫谈。因为我休假也结束了，所以说我们又恢复之前我跟大家一起分享的这个禅师原文的一些段落，或者说原文之后的一些回复，跟大家一起拿出来分享。看一下我今天选择的这个教你炒股票第30课：禅中说禅理论的绝对性。这是禅师发表在新浪博客上2007年2月13号的一篇文章。我还是建议你，如果说有这个时间、有这个功夫的话，自己去把禅师原文给通读一遍，或者说要通读好多遍。很多东西只能自己慢慢去品，才能够发现很多里面细微的东西。我们看一下今天我选择的这几段。本 ID 的理论最终比的是人本身，就像乾坤大挪移的第八重肯定打不过第九重的，但任何非乾坤大挪移的肯定打不过第八重一样。有一种武功是高出其他孤峰而上的，因为起点已经大大超越了，其他那些起点就错的又怎能比呢？显然不可能所有人都相信本 ID 的理论，因此那些不用本 ID 理论的人就成了本 ID 理论吸血的对象。现实中这种对象不是太少，而是太多了。其实啊，我们学习炒股、学习投资，很多时候好像炒了好多年之后，炒了10年、20年之后，可能是一直摸不到那个门槛儿，一直感觉这个方向不对。其实炒股最重要的就是方向。如果说你方向不对的话，你在股市里面摸爬滚打几十年，感觉还是赚不到什么钱。其实这是非常难的。那么有幸接触禅论，或者说开始学习禅论，其实非常非常幸运的，真的是非常非常幸运。你会发现禅论这个东西啊，它不单单是在你做投资、做炒股上有用，在你的现实中一样有用，这就厉害了这套理论。那么你学的越深，你才会发现这套理论真的是非常有用。那么最终比的还是人本身自身。因为也有可能大家会发现这个炒股这个东西或投资这个东西，到最后都变成了一个你要学更多的可能是心理学、神学、哲学、佛学，全都是这些东西了。所以最终呢，还是要提高本身。那么技术的话，呃，也有用，但是那么最后做交易的这个人是人，而不是技术。所以说，这也是禅师为什么说最终比的是人本身。那么，你的这个技术也好，人也好，那么你到了某一个阶段的时候，肯定是他拿这个比喻，就是乾坤大挪移这个第八重打不过第九重，那就是功力深的人，他肯定是，比如说他那个耐心更好，那么进场的时候，他的点位可能更接近那个拐点，或者说可能干脆就是那个拐点那个位置。所以说，每个人的性格不同，或者每个人的功力深浅不同，那么他在进出场的时候肯定是有区别的。其次，如果有庄家基金偷学的这种方法，这就等于乾坤大挪移比第几重了。而且对于大资金来说，至少要比散户高出2重，才能和散户打个平手。因为资金大，没有更高的功力，怎么能挪移起来？更重要的是，级别越大，企图控制干扰所需要的能量越大。对于周线级别以后，基本就没人能够控制了。其实这个禅师不知道他是通过理论推导还是那个经验总结，但是其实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对周线级别以后，基本就没人能够完全控制了。即使是巴菲特那种级别，你说控制苹果的一个周线图，他那个资金量也控制不了啊。所以说，多看大周期，多看周线以上的周期，能够很好的你能找到这个公司也好，或者说这个你要看指数也好，能够非常好的看到它一个大的一个方向。那么一两个机构也好，或资金那个基金也好，它想控制周线以上的级别，就是已经给到基本上已经没有人能够完全控制了。那么那个还有一个就是说，企图控制干扰，就是级别越大，企图控制干扰所需要的能量越大。我之前给大家看的那个特斯拉那个图形，就是它月线那个大图形，
特斯拉的月线是这样，一个下面有一个中枢，然后上去之后，现在在上面做第二个月的中枢，然后它这上面有一个收缩三角形，对吧？这是特斯拉的月线的一个图形，你可以看一下特斯拉的月线。那么级别越大，现在我们看的是月线的 months，那么这个周期越大，企图控制干扰所需要的能量就越大。你想要突破这种趋势线，你想要突破这个趋势线的干扰，这个能量在月线上这个资金量就大了去了，对吧？你没有一个非常明确的一个基本面的一个指引的话，那么资金不敢往里进呢。这个需要的资金量太大了，它需要一个很有力量的往上冲。因为你往上冲突破这个趋势线的时候，好多套牢的人在上面这里套牢的这些人肯定是要卖的呀，对吧？月线这个周期它套牢了这么长时间，可算是解套了。如果说你的基本面没有非常好的话，那肯定是要卖的，那卖压非常大。如果说你的资金量又不够强的话，或者说信心不够足的话，那你肯定冲不出去啊。就像现在就是特斯拉，直接又被砸回来了。啊，现在没上去了一下，没上去，然后又回来了。所以说这个周期越大，级别越大，那么你企图控制干扰所需要的能量越大，那么就是资金量也就相应的也就更大。然后如果真是出现各个庄家基金竞学争学本 ID 理论的情况，那么除了在小级别比功率外，功力浅的完全可以把操作级别提高来加强安全性。这也是我们也常常说的。如果说你的操作不太熟练的话，你的理论不太熟练，然后也没有办法经常看盘，那么你就把你的级别提高，这是最简单的办法，把级别提高，加强你的安全。那么级别一旦大了之后，你的进出场相当于就给自己找了一个方法，把手捆起来了。那么级别越大，它的底分型，比如说你即使是单单靠一个顶底分型来进出场的话，那么如果说我们现在看的这个是日线的话，那么这个最少要需要3天才能构成一个底分型，3天构成一个顶分型，对吧？那么有3天的时间给你来考虑，你如果说用的是1分钟图形的话，那么3分钟就可以构成一个底分型，3分钟就可以构成一个顶分型。那么你这样的话操作的，如果说你判断错误的话，它直接杀下去的话，你这样的话安全性就低呀。但是如果说有3天的时间，或者说3周、3月、3年，级别越大嘛，对吧？需要构成一个顶分型、顶底分型所需要最少的时间是3天。如果说日线的话，那么有3天时间给你好好考虑的话，你的安全性肯定是更强了，这是不言而喻的，对吧？所以说，如果你的功力不太强的话，你还在初级学的这个阶段的话，你就把级别提高，对吧？不要用1分钟、5分钟、15分钟，这个级别太小了，你可能随便是去喝一杯咖啡，开个会，这个整个形势就变化了。所以说你可能是来不及操作，这个是我们一定要相对来说要注意的，根据自己的那个所能交易的周期来那个定你的进出。这归根结底是一套关系，这是归根结底是一套关系人的理论，只能不断在交易中修炼，最后比的可是功力。例如，就算是背驰这么简单的事情，就算是同一种方法，当成为群体性行为的时候，比的就是心态和功力。心态不好，出手早或出手迟的，就会价格上留下痕迹，甚至当驱动性较强时，会使得级别的延伸不断出现。那就让功力深的人得到一个更好的买入或卖出价格，这些细微的差别积累下来，足以使得盈利水平天差地别。就是还是跟刚才我们说的，就是最终比的还是人本身，对吧？那你在长期投资过程中、长期修炼过程中，你会慢慢的心态会慢慢变好，你的整体的这个进出掌握会更精细，就是你的这个精度会越来越好，那么会更加接近每一个拐点。因为之所以要抓这个拐点，这个原因我也在我的解盘中也说过很多次，就是对你上你买了就涨，卖了就跌，你说这对你心理上是没有任何压力的，对吧？那你比那些啊买了套个1年2年然后再解套，那你天天的心理压力多重啊！如果说你这个仓位又比较重的话，那你可能每天真的是
这是寝食难安呢，对不对？所以说这是为什么缠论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牛的一个抓拐点的这么一套理论。如果说你学的功力慢慢变深之后，基本上买的就涨，卖的就那个跌的这个情形很多的，不难的，只能这么说。所以说，但是最终下来还是要慢慢的去打磨这个东西，这个需要慢慢的去提炼，需要我们去真金白银的在市场中去练习，才能够达到这种程度。但是没有到那个程度之前的话，就是先把节奏踩好，对吧？涨跌的节奏你不能错乱了，涨的时候要慢慢涨势衰竭的时候去卖掉减仓或者做空，跌势衰竭的时候进场做多。所以说这个节奏不能错，而不是去要追涨杀跌去。那么你这个节奏一直是非常，它有的时候比这个精确度就精准度还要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禅师其实说过打过这个比方，就跟跳舞这个节奏啊，跟跳舞就是一样的。你在跳舞的时候，这个节奏如果错乱的话，那每一个你还在想这个那个节奏的时候要迈哪只脚，那你是不可能跳得好舞的，对不对？所以说节奏这个在你不够熟练的时候，不够精准的时候，那先把握节奏，再把握精度。那么好的，再看一下我给大家找的这个第30课这个客户回复有几个，我觉得我们在日常中会经常遇到的一些问题，这也是其他人问的一些问题。这有一个网友跟帖问的这个禅姐好，各位师兄好，因为当时这个在禅师发文章的时候，大家都以为就禅师是以一个女性的一个方式来发的嘛，所以大家都问的是禅姐好。再说它的一个标的，这两天成交量巨大，看5分钟线是否已经背驰，还可以追吗？他发现5分钟感觉好像是背驰了，就比如说一个下跌的过程中已经出现背驰了，他想往里追了，或者说是上涨过程中出现背驰了往里追，主要问的就是想能不能往里追，能不能追涨？看一下这个禅师说的，禅师说追会有买点吗？先养成好习惯，投资是一生的游戏，不能一开始就被消灭了，对吧？这是禅师说的，就是你这个投资，你抱着一种什么心态？你是短期玩一把呢，还是要抱着长期投资、一生投资的一个游戏？那么习惯其实相对来说更重要的。很多人刚进入市场的时候，这个坏习惯是非常多的，尤其是交易，就是现在交易也比以前容易了，随便的就开仓了。随便就买，随便就卖，而且现在交易也没有手续费，对吧？所以说交易成本也比较低，那么造成了好多人就是交易的随意性，其实这是一个不是非常坏的习惯，造成了你会过度交易。因为你一旦你水平不够好，你的那个技术还不够好的时候，你随意开仓、随意交易，那么这种叫过度交易，造成了你的错误会非常多。那么这样的话，你的心态是越来越差，对吧？你交易的越多，但是你成绩并不好的时候，这个心态是越来越差，可能是就想着哎压一把大的，搏一把，然后把亏的全赚回来，往往带来的结果是刚好是相反的。所以说，养成好习惯，投资是一生的游戏。还有禅友问，第三类买点回抽必须是次级别走势类型吗？次级别以下次级别以下级别回抽不行吗？比如5分钟走势向上离开30分钟周，必须是5分钟走势回抽确认吗？如果说1分钟走势回抽能不能构成第三类卖点？这就是这个禅友问的关于第三类卖点的一个问题，是需要一次是次级别回抽还是次级别回抽？因为他这是30分钟离开这个中枢，那么他问的是必须5分钟回抽，还是说是1分钟回抽也能够当成第三类买点？这其实，在我们在做交易的时候，也是经常会有这种问题。那么看一下禅师是怎么说的。禅师说，次级别以下往往有骗线，不是绝对的。就是说，你要用，比如说这是一个30分钟的一个中枢，然后离开，然后有一次回抽嘛。那么这个回抽的时候，这是它30分钟的一个中枢。换一个颜色。这是它30分钟中枢，然后前面这里是进入段，对吧？我们要做的这不是一个3买吗？那么这个回抽的时候，
因为这个周期，如果说我们现在看的周期是30分钟的，那么这个的话需要去，因为它是以30分钟做例子，我平时做解盘的时候是用60分钟，所以说如果说你用30分钟的话，那么这个一般是要看5分钟的回抽确认，对吧？这是相应的，就是它的次级别嘛，30分钟的次级别就是5分钟。那么这位茶友问1分钟可不可以？那么1分钟骗线比较多，就是它可能抽回来1分钟抽回来了，然后呢，你以为是300，你就进去了，没想到哎它继续跌，对吧？也就是1分钟可能是一个3笔的一个下，你以为结束了，没想到它弹了一下，然后又下来了，相当于在1分钟上它搞出来2个中枢下跌。那么你去5分钟上看的话，可能就是一个3笔，一个1、2、3，所以说次级别是5分钟，5分钟上你要找到3笔，那么它的次级别1分钟可能是要带2个中枢的下跌才能够结束。只是一个1分钟上你只看到一个3笔的话，那么往往是一个骗线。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往往要看次级别，30分钟你要找到次级别，而不是说去看它的次级别。那么以此类推也是一样的。如果说你用其他的周期，比如说你用60分钟，然后你要看它的15分钟。如果说你要用日线的话，那么你要看60分钟，或者说30分钟也可以，这是有一点点区别。如果说你用周线的话，那么它的次级别就是日线，所以说这一定要把它这个周期，把它这个级别对应起来。好的，这就是今天我跟大家要一起分享的这个禅师原文的一些片段，以及他课后的一些回复，希望能够给大家更多的一些思考。那么看一下下一周，那么下一周其实相对来说更重要的是在周五，但是呢，这个 investing 这上面现在还没有标出来，因为周五其实是全球央行的一个央行行长的一个会议。在周五的话是会有美联储主席的一个讲话的，因为9月份马上又要到他们的那个利率决议了，因为9月中旬9月18号应该是，他们要发布这个利率决议，现在市场预期肯定是要降息了，降息应该是8九不离10了，现在具体是要降多少？一般期待是降25个基点，但是有的说，哎呦，现在应该一下子就降到位，先压降50个基点，就看一下在这个9月中旬之前的这个全球央行的这个讲话上，或者说因为最近的这些经济数据都出来了，发现这个经济可以软着陆了，然后但是呢，可能就业市场可能有一点点恶化，现在是不是要开始降息了？就看周五的这个联储主席的一个讲话能不能给到一些方向，对吧？再加上其他的时间点的话，你看周三只有这个联储的这个会议纪要，但是会议纪要的话也不会出来什么新的东西。然后周四的话有一个就业数据可以相对来说关注一下，其实重点还是在周五。所以说下周的话，前几天可能是相对来说交易会相对比较平淡。那么还有就是在月底的话，8月28号盘后是英伟达的一个财报，那么基本上也是在联储的这个联储利率决议之后了。那么所以说月底就最后这一周可能是多空争夺更激烈的这么一周，再加上美国这个标普指数的这个刚好也是又要回到高位了。我们等一下看一下图形。那么赶紧来看一下这个我刚才说的这个图形。那么先瞅一眼日线上，马上又要回到前面这个5669这个高位了。所以说加上这个下一周要出的这些经济数据，然后再下一周PCE 数据、联储的利率决议，然后英伟达的财报，全集中到下周了。那么所以说下周可能相对来说比较平淡一些，我们要看一下周线上也行，就是说下周可能就横在这里，甚至是可以就一个包含关系也可以，对吧？下周如果说给到一个包含关系也没有问题，说再给一个上涨的小阳线也没有问题，出一个高点，只要不突破，应该下周突破5669的可能性是比较小的，只能这么说。因为重要的是在最后一周的 PCE 数据，还有最后一周联储要加息，如果要加息的话是加25个基点还是50个基点，然后还有这个英伟达的财报。所以说，如果说下一周给到一个包含的阳线，然后再来一周一个大突破的话，我目前个人倾向是这种情形。我目前或者说它给到一个小小的突破一点也没有关系。所以说决战有可能就是在最后这个本月的最后一周，看一下如果再次突破这个5669的话，那相当于什么呢？
相当于我们往前抽一下，相当于是从3491这里，其实就是上3491上涨的一个延续。但是呢，上涨的延续这个离开段它的内部就更饱满了，相当于它的次级别是有中枢的。那么次级别有中枢，有进入段，有离开段，那么这段小 B 段，针对周线中枢的这个小 B 段结束的话，就可能性比较大了。所以说越往上走，说明它的内部结构相对就饱满，我们相对的就更谨慎了。除非是什么情况呢？除非是我们拉回到日线上，我们今天不按照顺序来讲，就不按照从高级别往下讲，因为接着刚才那个经济日历来的嘛。那么如果说什么情况下能够改变刚才那种情形，就是这个，因为日线上有一个大中枢，就这段一定的力度不能弱，这段的力度如果说非常强的往上走的话，那就牛了。那这段如果说走它的小 B 段的话，那么意味着在上面可以再做出来第二个日中枢来之后再结束，对吧？这就厉害了。但是这段力度如果一旦不强的话，即使突破了5669，也要回来再次回撤一次，要不是最好的情况就是回踩一次，不进入到日线上这个中枢是一个300，然后再给一个小高点，结束整个的一个上涨。那么比较差的就是，即使突破了5669，然后再拉回到这个中枢，甚至跌破走反向也是可以的。所以说，其实越往上走，这个我们更要打起精神来。那么一旦出现变相的话，那么就意味着周线上这个结束了，那么回撤的空间还是相对比较大的。我们再看一眼月线，月线上也是一样，有了顶分型了。这个顶分型，因为本月，因为又是这个这个日本央行的这个一些操作，一些骚操作也好，还是一些美国的经济数据，造成了本月的这个下影线是非常非常长的，但是又被完全拉回来了。但是呢，警报还没有完全解除，因为这个顶分型还是存在的，对吧？那么9月份，如果说再给你出现一个包含的关系的，也没有关系，就是出现了顶分型，只要这个新的一个月，因为现在是看的是月线嘛，只要新的一个月 K 线不再次突破5669，都有可能出现再次下跌的一种情形。所以说这个是月线上给到我们的一些表达。但是整体来讲，它这个图形上给到我们还是很强的。你用传统理论什么的头肩顶都没有任何意义，对吧？你头肩顶得下来的话，你才知道哦，这是头肩顶。那下来了，你再看没有任何意义啊。但是根据我们缠论，我们就可以认认一点点的跟它，一点点跟它。那么现在月线上已经出现这种迹象了，那么只要在它的次级别，在它的周线上出现了一些小的迹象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开始减仓了，开始去布局。可能说哦，这个位置是不是有大的调整了？我们就开始慢慢把仓位做调整了。我们技术分析的目的就是做仓位调整，然后避开大的回撤。你只有把大的回档避开之后，那么你的资金利用率就更高了，因为我们资金量小嘛，所以说你不能像巴菲特那种资金量，他可以一直趴在那里不动都没有关系，因为他还可以吃股息呢，他可以吃分红这些东西。所以说这是刚才我们通过这个根据这个经济日历又看了一下周线、日线。那么整体来讲，就是周线上从3491这里有这么一个中枢离开，它虽然说前面有过很多次回撤，但是都不够比，严格定义都不够比，所以说这都不构成这个周线上这个300。那么再次起来，看能不能够再次上去突破5669，还是说下周按照我们刚才说的不突破5669，它可以一直往上爬。即使是美联储的这个利率决议也好，还是英伟达那些东西，都不能够造成它突破5669的话，那么还是要下来，还是要下来之后就要完成周线上回撤一笔。但是周线上回撤一笔不是什么坏事，因为回不到这个里的话，到了相应的这些位置还是300，还是300，还可以上去，对吧？所以说我们的节奏就是涨上去了，力度不行了，衰竭了，我们要减仓；下来了，力度衰竭了，又是一个300的位置，我们要敢进的。只有上面减了，你才敢在下面买；上面不减，你下面猛加，那你仓位是有问题的。这是在周线上，看一下日线。日线上就是还是之所以分析4103，是因为4103这个起涨点是周线上这个离开段，看到没有？周线上4103是一个离开段，我们可以把这个给它断开，然后看日线上那个点位，这就是4103那个周线上那个起涨点了。那么周线上
是这个位置是起涨点，在日线上是一个1、2、3、4，然后2次回撤构成中枢，构成中枢后，现在虽然说从这个5669砸得很猛，直接砸穿了这个中枢，但是还是没有脱离这个中枢，对吧？你想脱离这个中枢的话，必须有3买或者3卖。那么针对现在这个反弹还没有出现3买或3卖，没有出现3买和3卖，那就是继续围绕这个中枢震荡。围绕中枢震荡的策略就是中枢上方减一减，摔中枢上方上升动能减弱的时候，你减一减仓。下跌到这个中枢下面的时候，动能减弱的时候，你加一加，对吧？不是在任何位置都要马上要减或者马上要加，而是你要去观察它更小周期的，对吧？你要降低周期，看一下它的更小周期。我们看一眼这个5109，在1小时上，那么这是我们之前分析的看到的一些痕迹，还是非常强的吧？这是5119一个1、2、3、4、5第5笔，然后第5笔跟第3笔我们之前也比较过，这个力度是没有背驰的，很强，走得很强，已经是突破了等比例了，等比例是在5507，对吧？现在最高点是在5566，那么走的还是非常强的。那么如果说下周头几天，因为下周周一到周四没有太多的那个可以给市场带来因为市场更关注的是下周五嘛。首先下周是下周五，那么头几天的话，可能就在这里横，或者说可能给到一次很小的一个回撤。那么这个回撤的话，还是第6笔回调，1、2、3、4、5、6。你也可以更精确的话，假设这个55566是最高点的话，你就用这个黄金分割或者叫斐波那契测一下，对吧？看它能不能够踩一脚这个5474。5474刚好是在200小时均线这个位置，发现没有？200小时均线也在5474附近。如果说踩一脚这里的话，还是第6笔回撤，还是第6笔，还是可以做多，还可以有7，甚至有9。在我们缠论里面的话，是有7浪衰竭和9浪衰竭这2个模型的。那么越往上走，我之前也说过很多次，它这个就是类似传统理论，他们有一个上涨的一个楔形，这个上涨那个坡度越来越陡，你会发现它这个上涨的坡度越来越陡，那么基本上就到尾端了。所以说，但是如果说你溜回来了，可不可以做呢？当然可以做了，你就把仓位放的小一点嘛，对吧？我们是用仓位来控制风险，你的仓位级别越小，或者说是在尾段的时候，比如说这是第6了或第5的尾段的时候，你就不能进太大的仓位，再加上这个级别也不算很大，是1小时周期的，那么你就用一点小仓位，5%以下的一个仓位进场玩一玩嘛。你就打个比方，你就5%都亏没了，对你的整理的大账户，或者说对你整理的一个操作没有太大影响的情况下，是可以进场练习一下的，对吧？既然这个给到一个回撤，然后又没有用一个很强的势的一个状态下，为什么不可以操作呢？可以操作，只要你能够控制风险，这是最重要的。不是说，其实很多时候你的能力很强的话，可能1分钟上你全仓进出也没有问题，只要你能控制那个风险。每个人的风险控制能力是不同的，你要根据自己的个人实际情况来控制。所以说，任何情况下都能做，只要你能控制就行。这就是在这个指数，我们看一下这个个股，看一眼这个英伟达，马上就是月底这个大戏就要拉开了，全球关注英伟达这个财报还能不能够给到大家一些亮眼的一些数据，或者说，因为这波的这个AI 牛或者说叫 AI 泡沫。全都是英伟达领涨嘛，领头羊，全球都关注它，所以说，它的一些数据分析，直接给大家或者给一些看空的人一些指引也好，或者一些数据来帮助他们分析之后的一些，还能够继续往上走了，就看一下英伟达了。那么月线上是有顶纹型了，已经，只是从10.81上涨之后已经有顶纹型。周线上，从10.81，它是一个3笔上去，3段或者3笔上去之后2次回撤构成中枢。我们现在期待的是直接是走小 B 段，在我们模型里面的话是这样，这是小 A， 然后这个第一个中枢，第二个中枢，第一个中枢这里的话，我们叫它的大 A， 然后这是小 B 段，然后这是大 B 段。然后这是一个小 C 段，这是模型，这是缠论的模型，大家应该都非常熟悉。但是在缠论模型里面，这个小 B 段是利润最丰厚的，
这个小 B 段一般都是单边上，这个利润是最丰厚的。这个有点像波浪里面那个3浪3，波浪里面不是1浪、2浪、3浪吗？它3浪里面，比如说3浪是主升浪的话，那么在它的次级别的话也有3浪，也是一个3浪，就是3浪3是这个对应的这个缠论里面这个小 B 段。那么缠论里面还有叫 B 中 B， 就是 B 浪里面还有个小 B 浪，所以说这是你把波浪跟缠论如果结合起来用的话，就可以类似这么一个比较。所以说小 B 段，那么它这段如果说那个走一个周线的小 B 段的话，那就牛了去了，对吧？所以说，不能排除，如果用完全分类的方法的话，你是不能够排除有这种可能性的。但是呢，因为这是我们看的是周线上，周线上如果说出现那种情况的话，比如说下一周给到一个也是出现一个小高点，然后再下一周可能会出现一个大大的阳线。那么如果说要关注，还有个要关注就是这个 MACD 这个能不能够继续来一个像前面这里空中加油，空中加油，拐头向上。如果说不能够出现空中加油往上走的话，那么意味着直接打一个小高点，再次突破140.46，可以结束了，可以走反向了。这也是我们需要关注的这个 MACD 的这个状态能不能够跟上去，这个快慢线，尤其是这个快慢线能不能够掉头向上。前面已经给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例子了，这里看到没有？它也是下来了，然后在这个快慢线在这个高位做了一个空中加油状态，然后继续往上走，造成了后来这一段。所以说我们要关注，如果说给到了高点，但是 MACD 不能够拐头向上的话，而是说慢慢往下沉的话，你就要知道了，那么就是140下跌要延续了，这是我们在周线上要关注的。再看一眼日线，那么日线的话也是这个10.8的话是在这个位置的最下面的。那么像上面的话，我们的关注其实就是90.69上来这段，还有这个就是140.76下跌这段，因为现在只要不突破140.76的话，都有可能是2次反弹构成一个反向中枢，可以继续往下走，对吧？再加上现在这里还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趋势线，这个趋势线是前面2个高点连线得到的。那么如果说顶到这个趋势线这里，看看它在下一周还有下下周之前，就是8月28号之前，8月28号之前是不是要在这个趋势线这儿横在这儿？如果你发现它横在这个趋势线这个下面，那确实要选方向了。你看它这个 MACD， 如果说也是趴在0轴以下的话，那就是要选方向了。到这个位置一般操作的话，如果说你的利润已经很丰厚了，你减点仓是没有问题的，对吧？往上继续往上走，我有底仓。你往下来的话，其实防止这个回撤，回撤下来你要有腾出来仓位加的，你不能老想着涨啊，对不对？你说我这里大仓位，然后一点不减，往里那个就等着往上涨，只想着涨，那也是，对风险控制方面来说的话，其实因为你已经是大赚了，成本是低的情况下，这个位置如果说真是横在这个位置，它不往上走的话，于我个人的话，我肯定是要减一点的，对吧？往上涨我有底仓，往下来我可以加，这样做到一个2个方向我都能应对，你涨我也不怕，你跌我也不怕，所以说这是。对我而言是一个我能接受的一个操作。我们再看一眼特斯拉，特斯拉就是这个月线上，我刚才举这个例子的时候，我已经给大家画过这个图形了。下面一个月的大中枢，这是在做月的第2个中枢已经出来了。那么它有2个非常明显的这个趋势线，对吧？大周期上这个趋势线是很好用的，因为周期越大，你想要破坏这个趋势线，需要的这个能量就越大，也就是说资金需要的更大。只要基本面没有非常明显的变化的时候，它都不可能出得去。现在又回来了。那么如果说它要是以一个收缩形态的话，那这就磨叽了，对吧？它相对来说就磨叽了。如果说特斯拉也好，还是说丙师马斯克也好，不能够给到更多的指引的话，那么特斯拉这个股票的话，比其他的这些 AI 相关的可能就比较肉一点。那么在周线上也是。它这里从299这个下来的话，一直没有脱离这个299这个中枢的。它现在这笔回撤也不够比，因为虽然说是超过了5根，但是好多都是有包含关系的，这是有包含关系，所以说这一笔一直没有回撤成比。回撤成比的话，还是一个2买，针对这个138这里还可以再拉回来，对吧？这是我们之前提过的。再看一眼日线，
日线也是138这里，如果说你要看往上涨的这种看法的话，这里就是有一个中枢，然后又拉回到中枢一个反弹，但是这个反弹一直是比较弱的，一直没有很有力度的往上冲，现在刚刚到了0.382，那好多的都已经突破0.618了，它才到这个位置，说明它还是弱呀，对不对？所以说，你想跟着做的更细的话，就需要降低周期看一下它。如果说你要走反向的话，是271走反向，这种也是一种可能性。如果说以它作为反向的话，你就要把这个中枢移到这边来，然后怎么分析呢？是这样了，现在这个反弹是已经有2:1的反弹了，这也是日线的，对吧？然后我们也可以刚才已经测过这个黄金分割了，是到了0.382。但是呢，现在这个反弹这一笔，这个顶分型还没有出现，它可以再往上走一走，再往上爬一爬也没有问题。那么爬，比如说到了0.5或者到了0.618，上不去，还是一个二脉，这里还是一个二脉，还要再下来。那么如果说再次跌破182的话，这样的话就以日线上的3笔构成周线上那1笔下跌。那么这个位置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周线的一个大二买，这个位置我们是可以用更多的仓位进场做多的，因为周线的一个二买的话，我们相应的这个空间可以期待的更高一点。所以说这就是如果说以271作为一个反向走势的一个那个完全分类或者说不测而测的一个推演的话，就是上去了你要知道什么位置可以减一减。再看一眼苹果，苹果的话也是大周期，下面有一个大的月中枢，上面有一个月中枢。现在我们也是期待这里164上去，能不能够？因为现在没有办法判断它结束。看一眼周线上也是以164这个位置，它也是一笔上去回撤不够笔，一直是回撤不够笔呀。然后再看日线还是以164，就是说我们利用这个区间套的这种方法，3个周期看下来，你就知道越往下，这个周期这个级别越小，你能够看的这个更精细，对吧？周期越大的话，你可能只能看到一个大概，但是呢，不同的周期结合起来，你才能够做得更精细一点。这就是我们一直说的这个立体交易，3个周期，3层滤网，立体交易，164。一个进入段构成中枢，然后现在就是中枢震荡。中枢震荡可以是中枢的任意位置，那么中枢还简单说就是中枢上方减一减，中枢上方加一加。至于能不能够买卖在这个拐点这个位置，是需要你去跟踪它，每天去观察它，然后看它的内部结构，不是说单看一个周期，你要去1小时上看这个内部够不够饱满了，够不够充分了。我们可以看一眼1小时，1小时上。我们把这个其他的这个去掉，就看一眼最后这段。我们之前分析的时候好像是说，30分钟上应该更明显。我们看一眼，因为我也很少跟踪这个了，因为做的周期是比较大的。这里是有过一次1小时的回撤，因为这里是有包含关系之后不够比，然后这里的话也是不够。所以说，苹果的话，现在它这段下来，可以是当成一个，我们用30分钟看，30分钟的话，可能给到我们的图形上对应性更强一些。这里是只要有中枢的话，我们分析起来就容易一点，对吧？这里是一个下上下构成一个中枢，然后这里有一个下没有，然后这里有下，所以说它也是差不多。下面有一个中枢，然后之后全都是用笔的模型在往上爬，所以它也是爬的是小周期的动能还是很强的。我们这里我看一下它这个高点也没有回来，可以当成递归的一次回撤也没有问题，对吧？这个高低点应该是这个高一点。这是225.35，这个是225.33，那么这个更高，这也有一次回撤。我们看，因为现在用的是30分钟嘛，所以说是比较细一点。你看它30分钟往上爬，1、2、3、4、5、6、7、8、9笔，9笔之后，现在这个位置还是没有接触上。看它这个，因为我的很多地方用到了递归的，你看这个位置，就是用了递归的一笔。
好，前面这里呢，这里也是递归的一个，因为用包含处理之后的话，这是都不够比的，即使在30分钟上它都不够比，说明它这个更小周期。但是更小周期15分钟、5分钟就太细了，对吧？所以这个位置它是更容易形成一个中枢。就在苹果的30分钟，这里形成一个30分钟中枢之后，这里有第一个了，这里形成第二个，基本上就结束了，意味着日线上那笔可以结束了。我们分析来分析去的目的就是说，196上来这一笔快结束了，你不要往里再猛往里冲了，对吧？就是利用为什么要去看的更小周期的原因，就是观察196上涨这段，我是不是应该减一减了，对不对？如果说30分钟出现两中枢了，你还往里往里冲吗？你再看一眼这个 ARM。这是我现在经常分析或者经常跟的这几个标的。那么，如果说有更好的，或者大家关注度比较多的，就是关注的人比较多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添加到这里面来。那么在 ARM 的话，就是我也之前提过，它现在就是软银公司啊，它是最大的股东，它的持股量太大了，造成这个因为它持股量太大，它又不交易的话。如果说他把他的那个股票借出去，让别人去做空的话，那是另外一回事了。如果说没有的话，相应的整个的这个股票流动的股票就少，那么这个股票的盘子相应的就小了。那么这样几个基金、几个那个机构、几个基金资金量比较大的就很容易操控它，那么造成它的这个波动是比较大的。你会发现它平时的波动是比较大的这个 ARM。那么在结构上。我们现在看的周期是周线上，周线上的话，它这里是有一个，如果说作为起涨点的话，是有一个中枢了。那么中枢只要96.66不被破掉的话，都会给到一笔反弹。那么这一笔反弹，如果说现在目标期待就是先到164嘛，先到这个中枢的上沿位置，对吧？至于它能不能够突破188，就是之后的事儿，因为它这个也是一样，跟那个。其他的公司一样，我们看一下它这个财报已经出过了，所以说也是等这个英伟达这个财报。那么在周线上，我们在分析过，这是有过周的底分型了。那么日线上，我们在周四的这个还有周五都说过，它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压力位，就是这个133，也就是这个120天均线刚好在133附近。那么周五的这个最高点133.1，所以说你知道了这么个压力线。你113这里慢一点，一点问题没有。周五的话是收在了130.3，对吧？所以说这3块钱的这个，你133卖了，130买回来，你也能打出来3块钱的一个短差呀。先卖后买也是可以做差价的，不是说只有先买后卖才能做差价，对吧？你先卖掉后买回来，这是倒差、倒 T， 这叫 A 股里面的话，他们叫倒 T， 有正 T。有倒 T， 先卖后买就是倒 T， 那么倒 T 的话也能把差价 T 出来，也能做出来。虽然说3块钱，但是你的仓位一旦大的话，那3块钱的这个差价也是很可观的哦，对不对？尤其是这么精准，对不对？你133卖了，这基本上你卖了就跌呀，相当于，是不是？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抓拐点的那个原因呢？那么至于这个ARM 的话，就是如果它再下来，再次跌破96.66与否的话，都可以再做它，因为它可以是这样，一次回来不跌破96.66，可以再弹一次，相当于2次反弹，做出一个反向中枢，然后再次去跌破96.66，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比较这个进入段和离开段了。这是进入段，这是离开段，再次跌破96.66的话，如果说出现了这个背驰的话，就是进入段跟离开段比较，离开段有背驰，那么我们就可以做这个周线上那个二买了，就是结构性的二买，也就是说从188这个延续，那么还是结构二买，只要不去跌破46.5，都是结构二买。好的，那么的话，我们今天就分析这么多了，再见。